这是什么顶级享受？外面零下40度的暴风雪天气，男人搭建的空中豪华庇护所，里面的温度竟然有30度，就连吃的都是美味的番茄披萨，简直是不要太爽。由于上一个庇护所一场暴风雪过后，成了深不见底的游泳池，还真是让评论区的网友猜中了。总结这次失败的经验后，罗斯打算把庇护所建造在高空，这样就会避免被暴雪再来个壁咚。像这种躺平的树兄，他看到就必须沟通，这些都是打造木屋的理想建材，将其全部截成所需大小。有了之前搭建的经验，这次用的都是10年以上的原木，这样搭建出来的庇护所才有安全感。准备好了基础的建材，接下来就是挖掘基坑。只见他找了块风水宝地，拿着铲子开始挖掘土地。好在这里的黄土比较松软，这给他挖掘带来了很大的便利。很快就挖出来6个半米深的基坑。到了深秋，黄色的落叶开始凋零，它们轻轻地从天空落下来，有一种独特的画面感。为此，他叫来小舅子欣赏美景，顺便请他帮忙才是目的。只见他先把原木进行拼接，形成一个四四方方的框架，将原木两端稳稳地放入基坑里。为了框架能更加的扎实，底部又加了几根粗壮的原木，中间的部分用木棍将彼此连接，形成一个稳定的基础框架。交接处再用10厘米的钉子进行加固。随后找来一些较长的木棍，经过严谨的测量后，截成所需大小，来给顶部做2层框架。虽然看起来粗糙一些，但这些看上去错落有致的阵法，那是相当的牢靠。保险起见，外部一圈，螺丝又用细木棍斜着固定一遍，确保整个架构稳如老狗。这样一个底部框架雏形完成，接下来就是高空作业，那么自然就需要梯子。他3、2下就做出来个木梯，这样爬上爬下就会方便许多。搭建好了基础框架，螺丝开始铺设木地板，将原木整齐划一的排列起来，地板直接打入钢钉进行固定。主卧的部分也是如法炮制，虽然是高了点，但依偎在大树身旁，安全感没得说。随着渐入深秋，笔直的大树也已经慢慢枯萎，罗斯不得不加快步伐，打算在冬季到来之前完成庇护所的搭建。只见他用截好的原木将顶部的横梁进行连接，高度不够木墩凑，直到确保顶部安全牢靠。接着找来比较粗壮的原木，这些将是搭建庇护所的材料。不过罗斯并没有直接搭建墙体，而是用他之前定制好的木门来给阁楼进行安装。而后用立柱划分出门框的位置。虽然罗斯半路出家学的荒野建造，但手艺绝对是很上道，很快就完成了整个框架雏形，离他住上新家又迈进了一大步。上集说到，随着置办好合适的木门，接下来就是给阁楼搭建墙体。为了使得墙壁密不透风，罗斯一早就带来了隔温棉，每向上搭建一层原木，就用棉条进行有效的密封，这样不仅保温隔热，还能防止四处溜达的风雪渗透。横梁与立柱的交接处用钢钉固定，而墙角下方特意预留个烟囱口，这样后期搭建会比较方便。虽然地板用木棍排列得很紧密，但一些缝隙处还是要进行处理。看着荒野建造很简单，真正动起手来才发现有点高估自己。不过罗斯还不忘把窗口的位置预留出来，按照整个窗口的尺寸试了试大小刚刚好，确保没有任何问题后，这才放心的继续搭建起来。虽然一个人搭建比较费力，但好在罗斯非常有耐心。在充满节奏的敲击声中，很快就完成了3面半的墙体。不管是细节的处理，还是顶部的铺设，都被罗斯拿捏得相当完美。最后将外围铺设上一层防水布，完事后就是前门的墙体。看到罗斯认真干活的样子，相信很快就会拥有一个温暖的家。现在只需要安装上窗户，这个家就算完成了一大半。不过在这之前要先给一圈添加一层隔温棉，毕竟边框的保温工作十分重要，稍有疏忽的话，他就很难度过这个冬天。最后再安装上落地窗，这样整个外部墙体完成。随着大地覆盖一层淡淡的白雪，预示着冬季正在悄然的来临，罗斯不由得加快了前进的步伐。他刚好把之前废弃的木板进行了回收再利用，重新梳理后，用透明防护膜给底部做好防护。虽然被水浸泡过，看上去挺脏，但并不影响它的使用，就可以把木板大方的铺设在阁楼上，形成一个干净平整的台面。现在感觉不用打扫都很干净。俗话说肥水不流外人田，这些红砖壁炉也不例外，都是之前搭建地下庇护所剩下来的。为了能更早的住上新家，他特意给拿了出来。虽然砖头粗糙一些，但好在能取暖加热。
带的把砖头全部搬运上来。现在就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他找来这种防火性好的石膏板，将其分割成合适的大小，打算在南北通透的角落打造一个可以防寒保暖的火炕，然后按照规划好的位置铺垫在地板上。虽然身处在高空，但罗斯每个细节都很到位，防火工作更是面面俱到。将所有的工作都做到位后，接下来就是专业瓦匠干的活。罗斯打算先把壁炉打造出来。不知道罗斯看了半年的荒野建造，有没有学到精华的部分？毕竟东北大火炕已经是失传已久的手艺，搭建好了可以防寒保暖，稍有差错就有躺板板的风险。只见他用红砖先垒出来的灶台，接着混合着野生水泥进行封边，再覆盖一层炉篦子，就可以继续向外延伸。经过一系列的操作后，最后再向外连接上烟囱，整个地暖火炕就搭建完成。专治风湿病老寒腰，为了能让自己睡得更加舒服，他特意用原木组装成实木床底，将其固定在火炕上方。这样散发出来的热量，睡上一觉嘎嘎精神。有了舒适的大床，当然少不了配套的餐桌，虽然都是二手的，但用起来还是相当靠谱，也算是没有完全浪费。安装好置物架，室内的设施也算是相当齐全，就是这个大门还差点意思。对于变废为宝，他还是相当有心得。用这些废旧的木板全部密封在整个门面上，就得到一扇相当结实的安全门。保险起见，罗斯用棉条又给加固一层，保证它严丝合缝，密不透风。缝隙之间还要用棉条进行填充，这样就算完成了室内空间的打造。只有正确安装烟囱，才不会有躺板板的风险。罗斯制作了2米长的烟囱，将其修正后给安装上去，就彻底搞定了烟囱的部分。由于之前的庇护所已经废弃，现在已经成了很深的游泳池，这将会带来很大的危险。看着将近有1.2米的深度，他必须要用泥土进行淹没。为此特意请小舅子吃顿鸿门宴，在一顿酒醉金迷后，小舅子成功上了岸。在哥俩完美的配合下，从白天干到晚上，这个大坑就被掩埋的差不多了。隔天室内玻璃就已遍布冰霜，白雪覆盖在大地与树木之上，直接打了个罗斯措手不及。不过大自然赋予的美景，让罗斯干活的同时也很开心。好在提前搭建好了壁炉，让这个冬天不再寒冷。趁着这个功夫，他把大门的空隙处用格纹棉又给封堵了一遍，确保不会留下一丝缝隙。随着夜幕的来临，也该到了干饭的时刻。只见罗斯拿出今晚的美食。要说罗斯身体好，荤素搭配少不了，洋葱土豆肉罐头放进锅里来回捣，再来上一杯生命的源泉完活。现在室内温度已经是30度，在自己亲手打造的空中阁楼，吃着香喷喷的美食，小日子过得别提有多爽。此时外面还在下着鹅毛大雪，罗斯顺手给火炕加些水，在火炉的温暖下安详地睡了过去。